不忘初心，砥砺前行，做最好的冰箱。华日之初心和随之生成的华日精神，始终根植于华日人的心中。经过30多年的磨砺和成长，如今的华日正风华正茂，扬帆起航。今天的华日，阜阳东周华日家电制冷新基地，新思维、新技术、新装备、新模式、新产品，已然成为华日发展的主流。如今，华日人在陈立军董事长的带领下，站在新的历史高点，砥砺前行，创新进取，为实现华日创业之初心而努力。勃勃向上的华日，正以学习、创新、勤奋、严谨的时代精神，走向深蓝，驶向胜利的彼岸。